这是老师给我的游乐园的门票，你什么时候带我去呀？才打8折，还要不少钱呢。都给我买几瓶好酒了，有什么好去的？还不如去河边抓抓虾呢。我的同学都去了。那你听话吗？听。好，听话不去啊。现在怎么啦？想去游乐园玩呗，门票那么贵。思源怎么一个人坐这里啊？怎么了这是？柚子，干脆地里摘了一个西瓜给你们吃。小亮，你可真是模范好邻居啊！哎，一个西瓜而已，还有这个银耳给你们喝。你自己留着就好了。没事，家里多着呢，我给你倒一杯。我们的银耳泡出来都是胶质感满满的，软糯拉丝。那是肯定的啊，我们这有机银耳是来自古田食用菌之乡，配料表只有有机银耳，干净无添加，泡之前连洗都不用洗，直接就可以泡。不过我再给你泡，我们这有机银耳只要焖15分钟。是啊，喜欢喝银耳的朋友，现在下单左下角有机银耳，就送视频同款焖烧杯，夏天喝银耳真的特别好。思源怎么不开心了？又被他爸气了？放假了想出去玩，他爸不带他去，我一会儿吃好饭带他去。行，一会儿我开车载你们，我去跟思源说一下。思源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要听吗？爸爸同意带我去游乐园玩啦。没有，但是姑姑同意带你去了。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。姑姑来帮你啦。哎呀，思源你又亲我，满脸都是口水。好了好了。你们不是要去游乐园玩吗？带我一个呗。你去河里抓虾就好了。游乐园也可以抓呀，是吧，思源哈？小亮啊。可是爸爸，游乐园没有虾呀。哎呀，我去了就有了。哎，这是。搞快点喽！我都找好半天了，不知道还以为你相亲呢。话多，关门，走睡。弄半天了都，等等我啊！好高！你看，哇！过来过来，哇，这边好多。我知道。谁在上面？我在上面。你是谁？我是思源。